再来看到新竹的新埔镇盛产的这个柿饼远近驰名，国外业者呢纷纷跑来取经，中国湖南省副省长还带领大军来考察。那么除了对新埔的这个柿饼高品质赞不绝口之外，还坦言说中国的柿霜是人工加料的，和台湾原汁原味没得比。那么这名副省长还希望业者当场传授技术，不过吃了闭门羹。湖南副省长津津有味地吃着柿饼，还竖起拇指赞不绝口。新埔的柿饼果然名不虚传，让中国人大饱口福。即使湖南省同样盛产柿子，但也只能自叹不如。你这个是传统手艺，我们那是放了一种白的粉剂，跟你这个不一样，不一样。你这个吃的好像更清鲜，口感非常，吃得很舒服。湖南副省长口中的白粉其实就是所谓的柿霜，是中药珍贵的药材，能够清痰润肺。柿霜的形成是柿子在干燥过程中，柿子内含的糖分渗出后，葡萄糖结晶凝结于表皮，天然好滋味，可不是加了人工糖粉就可以蒙混。新埔的柿饼有百年制饼技术，湖南考察团想现学现卖，还送上湖南手工丝巾表达善意。不过这样的叠对叠戏码，老经验的柿饼业者早有准备。像他就说啊，你这个烧炭火的是什么作用啊？哈，当然我们是会说啊，我们是为了给他产生一个表皮保护他。他就说温度多少？哦，我们当然就是会跟他回答别的问题这样子哈。上万颗金黄的柿子排开，场面壮观，见识台湾传统手艺的好技术不外传，让远道而来的中国考察团碰了软钉子。民视新闻叶新凯新竹报道。